来看一下有没有发烧哦。好，那这边填单，下一位。好，这边看一下有没有发烧，这边填单。唉，衣服黏黏的好不舒服哦，怎么没有公平，可以求送清凉一点的皮肤。好怀念以前在游戏里面的日子哦。来，你轻松帮我默想你刚刚问我的问题，然后帮我抽张牌。啊！这解释到底在哪里啊？怎么那么难啊？烦死！以前在游戏里面生存还不容易。你好，有你的外送，可以帮我开门吗？啊啊！谢谢你的订单，记得给我五星好评哦！啊！啊！啊！天啊，又被开罚单，今天是白跑了。等我回游戏里，我把庄园所有礼都拆掉。我想要修机，我想要遛鬼，我想要转动哦。Super Idol 的笑容都没你的甜，八月正午的阳光都没你耀眼，热爱一百零五度的你，滴滴青春的蒸馏水。哇，大哥送的火箭啊，第一次看到呢，谢谢干爹666。那今天小五的直播就到这边喽，那我们明天同一时间见，拜拜。烦呢，真的真的很麻烦，一下我装可爱，一下又我跳舞。想当年我还甚是音乐的专业大佬呢，现在居然在那边给人家陪笑。哎，你们回来啦，快点过来陪我一起打个排位。你要看吗？我要看。你看。我觉得还好，最近的鬼还好，你看看素质，可能比较可爱，我觉得这比较可爱，我喜欢这个。最近比较流行中风，可以看一下。来来来，吃我一记针管。哎，针管者呢？啊，好想遛鬼哦。我在那边已经遛鬼十分钟了，你们到底在休息啊？哎，我他妈怎么地就在哪？哎哎哎，你们知道今天是第五人格三周年吗？我们来一起给第五人格送上祝福，让我们明年后今天还可以一起玩吧。打你的游戏啊，等一下说。我们一起对着镜头说：第五人格三周年生日快乐！耶！现在登入第五人格游戏，参加三周年特别活动。暴风雨夜的惊喜，就可以获得全新三周年限定头像、头像框、约瑟夫独特时装以及永久奇珍时装解锁卡等豪华奖励。另外，三周年好康福利送不完，除了登录就送免费十连抽之外，也同步开启全角色限定免费畅玩。如果还有未曾体验过的角色，不要错过这次的机会哟！